热难看，人人都靠空调度日，但对于演员来说，热也只能忍着了。在电视剧《大当家》的封疆发布会上，全场演员清一色白礼服，原来是参加张晨光和现场唯一大红色装扮的新娘子姚千羽的婚礼。你愿不愿意迎娶唐兰作为你的合法妻子？我反对，唐兰是我的老婆。外头近40度的高温，屋内透气不好，冷气还几乎没有，就像蒸炉一般。演员频频擦汗，姚千羽带着风扇结婚，郝平老师带着冰毛巾抢亲，真是不容易啊！冰毛巾，然后风扇，然后冰箱，小冰箱，各种各样的那种车载冰箱。我们的消暑的最佳的办法就是冰毛巾，那饭跟那个黄豆一样大，所以冰毛最好的办法。据说演员曲天林还差点因为中暑而晕倒，剧组如今是每人每天靠藿香正气水来度日。哥，我跟你说，你再问下去马上就有人中暑。曲天林上就前几天拍戏还差点晕倒了一次，吃的藿香正气水。我们基本上每个人都会常备。